欢迎来到朱璇的频道。爱情里真的有唯一吗？我不觉得，真相可能是那个时候如果不是你，他也会爱上别人。这个听起来挺扎心的，但是呢，我觉得很真实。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聊一聊。我们小时候都看过童话故事，对吧？王子只会爱上那一个公主。长大以后呢，又看各种偶像剧，男女主角会遇到很多的波折，但是最后还是你是我唯一的归宿。就感觉这些故事实在是太美好了。可是呢，现实生活中往往是另一回事情。我们遇到的人会有让你心动的，会有让你想要依赖的。所谓的唯一，我觉得大部分是我们内心的需求，是我们想抓住一个确定感。我一辈子就爱吃这家火锅，但是呢，几年后可能又会爱上另一家味道更香、更好的火锅店。其实爱情我觉得也是一样，就是说唯一它不是天生的，但是两个人呢一点一点的磨合出来的。很多女生会问男朋友，包括我自己，你到底喜欢我什么？如果不是我，换个人，你是不是也一样？这背后其实就是想得到那个确认感或者唯一感，想知道自己对对方是唯一的。可是说实话，感情很多时候确实就是一种刚好对上眼的缘分，不是说他喜欢你的某一点，而是那段时间你们遇到了，觉得合适，然后就走到了一起。换句话说，没有人真的是不可替代。如果那时不是你，可能就是另外一个人。我有一个朋友就大学谈了4年的恋爱，男朋友呢对她特别好，她一直说，我男朋友就是我的唯一，非他不可了。但是毕业以后两个人异地争吵误会慢慢变多，最后呢就分手。那个朋友呢就非常痛苦，尤其是第1个月，他就跟我说，我以后再也不会喜欢上别人。结果呢2年后他就遇到了现在的老公，性格比前任更加温和，愿意带他尝试各种新鲜的事物。反正呢他后来是跟我说原来当时那个他不是唯一的。所以呢，唯一有时候就只是一个阶段性，或者说那个时候它是唯一的，但是另一个时候呢，就可以换一个唯一。心理学里其实有一个概念叫做依恋类型，就是安全型的人呢，他在关系中就会比较稳定，他们不太会执着于找一个命中注定的唯一，而是会和伴侣一起创造那个唯一感。然后焦虑型的人呢，就比较容易患得患失，他总是要不停的确认这个确认感对他来说很重要，所以呢，他们就会特别渴望听到说，你是我的唯一，不可能有别人了，命中注定等等等等。比如说我有另外一个朋友，他谈恋爱的时候如果男朋友哪天没有秒回他的信息，他就会马上觉得，今天没有秒回，他是不是不喜欢我了？是不是我没有那么重要了？这种时候，其实他需要的不是唯一的人，而是一种非常稳定的情绪和安全感。我的一个朋友和他女朋友谈恋爱，好像是2年，然后刚在一起的时候，两个人就觉得对方就是完美的，就是唯一的，就是完全契合，就两个人都这么认为，就觉得不可能再找到更好的。然后每周呢，他们都要相应的创造一点仪式感。完了以后呢，还要发朋友圈各种撒狗粮等等。但是1年以后呢，矛盾就来了，工作的压力什么生活的琐事就让两个人开始有争吵。然后呢，我那个朋友就开始怀疑，他是不是不再适合我了？因为一开始的时候是非常契合、非常完美，怎么过着过着就这也有问题，那也有问题，各种各样的矛盾都出现。有一次他们一起出去旅游，然后车在路上就给抛锚了，然后那个时候就是很难受嘛，也找不到人，就两个人就荒郊野岭，就一起想办法，到底怎么办？怎么办？然后最后反正就是解决了。然后那个时候，朋友又突然觉得，其实说世界上呢，不是他是唯一那个适合我的，而是说他跟我一起经历了好多事情，这些事情让我觉得他是唯一，让他觉得，有他在，我就不想要别人。现代社会其实爱情就更复杂，社交软件你一滑你就能看到成千上万的人，
好像你永远就会有更多的选择，选择太多了，就因为这个原因，就越来越难相信爱情，或者越来越难相信唯一，因为你总觉得下一个会更好。但是我觉得呢，其实真正的唯一啊，它不是找的，或者说不是等来的，它是经历出来的，需要时间。比如说你跟一个人一起经历过低谷，一起经历过巅峰，一起为某一样事情努力过，那份共同的回忆就会让彼此成为对方的唯一。因为那个时候真的只有他懂你，他在你边上，其他人都不知道，或者说你们有共同的一些事情，只有对方知道，秘密啊什么的。这个我就记得我之前有一个朋友啊，她跟男朋友在一起，就是创业，然后是从零开始，然后两个人呢总是特别特别的累，经常就是凌晨也没有办法睡觉，但是他们会互相鼓励，互相说：“哎，你辛苦了，我们加油啊，怎样怎样。”最后反正是还算比较成功的。然后他就说：“我觉得不是因为我找到了那个唯一的人，而是我们一起走过了这条创业的路，他就变成了我的唯一。”所以我很喜欢这样一个观点啊，就是说，与其说你找唯一的人，更重要的其实是找到那个能跟你一起创造出唯一感的人。就什么是唯一感？它就是不是天生的，而是两个人通过日常的细节，非常诚心的互动，一点一点随着岁月积累出来的。比如说啊，你喜欢喝奶茶，他就记得啊你是少冰少糖25%，你说过一句无心的话，他能记得很久，然后在某一个时刻突然把那个东西给你，这样一个小惊喜。或者说你下班了特别累，他就会在门口给接你回家，把你包放下来，给你递上一杯水。非常细小又非常生活的东西，可能就能让你感觉到，哎，他对你非常的特别，非常的有唯一感。然后再来说说怎么经营这种唯一感啊，唯一感怎么维持下去？我觉得有几个非常实用的方法。第一个就是多表达选择，而不是习惯。就比如说，问你，哎，我们今天去哪家餐厅吃饭？你就说随便随便啊。但是呢，换一种方式，你说，哎，我其实想去跟你吃那家，就是我们当时第一次到这个城市去的那个餐厅。啊，就这种选择就会对方觉得，你是用心的啊，不是就非常随意，什么都不记得。第二呢，就是制造一些小的惊喜，哪怕就是下班给他带一杯你最近觉得非常好喝的咖啡，或者说帮他买了一个他最近非常想吃的零食，就很小的东西，你就能让关系就保持在那个唯一感。第三个就是好好的沟通，比如说当你不开心的时候，你不要说你为什么总是这样，这句话听着是不是特别耳熟？你怎么总是这样？而是可以换一种说法，比如说你这样的时候呢，我会觉得有点委屈。如果你能那样的话，那就会非常好。这种就是比直接的指责非常容易让对方接受，因为抱怨指责不可能解决任何的问题。你抱怨的越厉害，指责的越直接，对方却把你推得越开。第四个就是创造你们共同的回忆，尽量去做一些只有你们两个经历过的事情，比如说一起旅行，一起完成某一个挑战，一起养一个宠物，一起看一场电影、音乐会等等。就这些共同的记忆，就会让你们的关系更加有粘性。还有呢，就是人的心态上要接受不完美，没有人是能够满足你所有的需求。比如说你一大堆 checklist，你要求他每一条都满足，觉得这个实在是太难了。所谓的唯一，并不是说它是完美无缺的，而是因为你们在一起成长，让彼此更加贴近理想中的那个样子。再举一个身边的例子吧，我的那个另外一对朋友，他们在一起10年，然后刚在一起的时候，我那个女性朋友就觉得对方其实也并没有高富帅，然后属于比较普通的吧，平平无奇的，但是对他很好，反正就是不是他心目中的那种唯一。但是呢，过了好多年，他就跟我说，其实他确实不是就是我认识的最完美的，但是就是当我生孩子的那个时候，
就看着他一直陪在我身边，然后我爸妈生病了之后，他又总是可以第一时间的关心呀，去帮忙啊。那个时候就这种越来越多的让他觉得温暖的时刻，就会让他觉得说啊，对方就是那个唯一，对方就是我不想再换。这个其实就是非常非常的珍贵。所以我就是不太相信有那种天选的唯一，但是我相信只要两个人愿意经营，愿意互相选择，他们就会成为彼此的唯一。爱情不是找到一个或者等来一个完美的人，而是找一个愿意跟你一起努力的人，然后成为彼此完美的唯一的那个对方。你觉得呢？如果你有别的想法，请在评论分享你的故事吧，我也想听听你的想法。好的，那这一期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